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杂七杂八钓具购买指南，我是支队长。今天要开箱 Daiwa 月下美人 Air TW 双轴卷线器。月下美人一直是我很喜欢的一个系列，它专攻阿吉啊或美巴鲁这种海水小物的钓法。承袭月下美人这个海水小物钓的精神呢，终于推出了系列双轴卷线器。它当然也是一颗唯物专用的双轴卷线器。那官方呢主打的宣传标语就是连一克的小饵都可以顺利的送出去。那这颗月下美人卷线器呢，于2021年的9月呢，在日本正式发售啊。但台湾官方版本呢，一直到12月25号圣诞节那一天呢，才开始到店家开始铺货。那感谢鱼拓的中立仁慈店的陈店长呢，帮我协助预购，那让我顺利的入手这颗我期待已久的卷线器了。今天呢，我订了很久的月下美人卷线器终于到了。我们现在就来到，这是鱼拓的中立仁慈店，我等下来取货了。我们现在来到中立仁慈店，这里是鱼拓应该是路亚饵最多的一间店。来看一下，超多饵的。嗨，店长。嗨嗨嗨！终于等很久的月下终于到了。终于来了。对啊。来，终于来了，月下美人。月下美人啊。哇，请证明这个雷射标公司货才有维修保固。哦，这样才有维修保固，果然等公司货才是有好处的哈。对对对。那么我们回去再开箱，那卷线器现在到了，那去挑一下线，挑一下线，线呢当然是一样挑月下美人啦、啊。这款线我上次有买 0.15 的，真的是有够细，很强啊。这次呢，为了小乌龟抛头，然后挑个 0.5 的好了。原本我有 0.6 就没看到，那就买 0.5。 好，就这样课程交。好，那这个拿到实体之后呢，真是觉得这个等待是非常值得的。来看一下，虽然它的产地是泰国，但它整体的这个品质啊高级度哦，真的不在话下，这整体自然真是没话说啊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来介绍一下各部珠源。乍看之下，它的本体呢应该是2020年的 Alphas Air TW 去做一个改良，那同样呢可以用在海水钓场，那加上了2021年这个 Daiwa 主打的一个 Hyperdrive 技术，好，它可以让这个卷线器呢可以长时间的维持在这个原厂的性能，那重新设计过齿轮呢，让它的转动更滑顺，小齿的部分呢也增加两颗培林去做支撑啊，增加它的耐久度跟滑顺度，机身呢则是全铝合金来增加它的强度跟它的精准度。新版的板机呢，它不会因为在海水使用导致卡盐而卡死。好，线杯的部分，线杯它采用了28mm 的 G1 超硬质铝材质，它上面的特殊镂空就可以增加它微抛的性能。那虽然它的线容量是标P1 线 0.6 号可以缠100米，但是建议就是缠 0.6 号 P1 呢50米就可以达到最好的抛头效果。而值得一提的是，它这个线杯的宽度变窄了，这样就可以减少它抛头时呢，它这个出线的时候跟导线龟的夹角让它变小，这样可以减少摩擦力，可以达到它官网号称的两克可以抛到20米的距离。好，那最重要一点呢，就是这个线杯啊，它禁止使用尼龙跟碳纤维这种有高延展性的线种，因为尼龙跟碳纤维呢，它这样缠绕的时候，它会产生橡皮筋效应，会造成这个线杯的损坏，会让它变形。那如果你是想要有这种微抛啊，然后但是又想用尼龙跟碳纤的话，那你可以转网去购买刚刚所说的2020年的 Alphas Air TW。好，其他部分呢，就是它的导线龟是 T-Win System， 这应该是 Daiwa 的标配了啦。然后刹车搭载是 UTD 系统，那重要一点是它还有搭载出线声，好，大家听一下。好，那这个出现呢，绝对是这一颗卷烟又给它加分的一个原因。毕竟我是钓鱼的时候，一听到出现的时候，我就高潮那一种人。另外还有机械的零调整系统。
还有线杯的 air brake system， 它可以减少这个炸线的几率。好，这些都是蛮好料的，都搭载在这个月下美人里面。啊，抛投控制系统呢有20段，那我通常一开始使用应该从4或6开始用啦，个人习惯。好，这个完全是取决于自己个人习惯。本体之中165颗，算是蛮轻量化的卷线器了。然后培林呢总共有12颗，那12颗培林呢可以带来这个滑顺的卷动手感。最大刹车力 3.5 公斤，那对付小物啊算是绰绰有余啦。齿比呢为 8.5:1 的单一齿比，收线长呢为手把转一圈，然后线会收上来74公分，手把长度为8公分，就可以进行很精细的操作。官方售价是45,400日元，那我的入手价格就不方便说明，但比目前听到的水货价格都还要便宜很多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把线上一上，我们直接去做实际测试给大家看吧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队长，今天就要来测试这个月下美人小乌龟双轴卷线器，终于找到时间来测试一下这个卷线器了，真的是让我非常期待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来到一个出海口这边，直接来测试看看，稍微有点小风的情况下哈，这个卷线器会有什么表现吧。好，那这颗月下美人卷线器呢，我们不免俗的呢，现在用的我们也来用这个月下美人的 jig head， 虽然这是阿几钩，哦，1.5克，然后搭配上欧娜的。就是我们最喜欢 RB 系列，搭配这个钩型呢，我们使用了 RB3 1.5 寸，这样子加起来应该差不多是2克左右啦。那么来看过往所谓的2克、20克有没有这个实力。 OK， 就是这样子的，就来可喜可贺第一抛咯。哎，好像还不错哦，用6的话还可以哦。这抛头顺顺的，锁，抛头感不错。好，我们把刹车稍微实力控制系统哈，稍微再调到小一点4。看4的表现，哎呦，4一开就吵了，感觉不一样，要再抓一下。哦，4不太行哦。加点紫煞进去就抛不远，所以等一下一调回6，抛投控制调到6号，然后我们来试一下它的 air brake system， 看它的这个防炸线、减少炸线几率的功能哦，强不强？我刚刚用小耳已经试过几次，它炸线之后它是稍微就停，就很快就停下来，所以不会炸太多，是一个很好收拾你这个炸线的一个状况。觉得是还不错，那再来测试一下看看。大家都不用紫砂按哦，直接用落水不动啊，停住，然后就反转回来了。那刹车一样用4，我们来看它的防炸线啊，自己往回弹，解除炸线，是蛮屌的。看这个2克左右的饵也是可以触发这个效果哦。啊，再一次，哇，这个炸太多就没办法了。嗯，没事。
都小草而已啊。都是很了解一个炸线情况啊。好，我们调回六。哎，六超稳。哎，抛投控制调到六，超稳。嗯，稳的 ，OK。哎，它饵落水之后，它往回转大概半圈就弹回来了，蛮屌的耶，好无脑的抛投系统哦。哎，不愧是 Daiwa 目前最强的尾抛卷哦。说起来好像也是首次使用到 Air Brake System 这个系统，那平常都是拿塔图拉去做前杯的改装，那好像就没有这个系统啦。实际体验到这些，我觉得有点讶异哦，抛轻了可以这么轻松。没了，没炸。怎么回事？不会炸线的小乌龟。好，那么我现在要给这个月下美人 Air TW P Special 这颗双轴卷烟器来给它打分数了。我给这个卷烟器的分数呢，就是9.5分。为什么会给它这么高分呢？第一，首先就是它外观，月下美人这个外观真的是非常的漂亮哦。从当初刚开始接触钓鱼的时候，我就发现月下美人这一个系列啊。我可以把一个钓具做得这么有美感啊，它不只是有质感而已，它连美感都在。红黑的配色啊，根本就是一个钓具不败的经典搭配。然后实用性呢，它这卷烟器真的是非常的懒人，可以说方便啦。还有它的零调整系统，你可以不用特别去管它的机械刹车，然后再加上只要专注去控制你的抛投系统就好了。而且呢，它这个搭载粗线身的这个设计啊，觉得是一个装逼度非常高的，而且又附带热血的一个机制哈。它的卷动性真的是非常的滑顺，应该说让你无感的，你感觉不到它的卷动感的，根本是空卷空气一样。我刚刚可以在影片中看到，我们抛两克的饵，它也是非常的不吃力哦，不像有些微抛卷。可能像我之前拿塔图拉，然后去改成浅杯，你会可能要稍微每次丢的时候，你会有一点要稍微想要控制住它的感觉。这个不用，因为上面直接完全解放。如果之前开箱所说啦，我习惯从四或六开始哦，以我自己个人习惯，以两克的饵来说，这个调到六是非常稳哦。那其他使用者呢，可能要抓到自己使用的习惯哦，才说得准。然后最让我惊奇的就是它的 Air Brake System。你可以很无脑的去抛投，而且不用担心它会炸线，是一个蛮厉害的系统哎，完全是把Daiwa现在所有的技术都融合在这一颗卷烟器里面。如果你有海水小物跟于微抛的需求的话，非常推荐大家去购入这一颗月下美人卷烟器。而且就算如果你想去山西啊，或是玩个枪尊杆，我也觉得这颗也是非可以去入手。虽然说Daiwa之后也要出一颗 Silver Creek 微抛卷烟器。好，那么今天的杂七杂八钓具购买指南的开箱就到这边。那别忘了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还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喽！都看到这边了，别忘了按下你的订阅键，订阅不用钱的啦。